过来的是年龄超过95岁，西元1913年，也就是民国2年，由美国生产制造的阿里山25号蒸汽火车头。这辆火车头在民国65年停驶后，就一直放在嘉义车库里，直到93年修复，就开始行驶北门和竹崎之间，肩负起观光列车的重责大任。原本蒸汽火车是使用煤炭做燃料，因为会有空气污染及散布火星引发火灾的疑虑，所以25号火车头改用柴油作为燃料，虽然跑得慢，但是确保了环保与安全。倒是一旁原本意气风发、曾经驰骋在阿里山樱花树下的26号蒸汽火车头，因为燃烧的是煤炭，会有跑到哪烧到哪的风险，只好搁在车库旁，偶尔吼一吼、叫一叫。没有做广告，一张票50块钱，只从嘉义车库到北门站来回，靠着口耳相传，也坐满了4节快木车厢。虽然全程只有短短的2公里不到，不过也稍微满足了前来搭乘的民众。毕竟从88水灾以后，想要搭到阿里山还不知要等多久。载着下一批民众，25号蒸汽火车向前方几百公尺远的北门站迈进。纵使距离是这么的短，但它曾经有过的辉煌历史，仍旧会继续传述下去。